大家好，我是张大哥。这部从桃园来的黑色 W12300CE24V 的 M1.4引擎分油盘大概已经整修完成了。首先我们看到这个分油盘内外都经过整理，外面还经过喷砂，里面大哥经过拆修之后呢，它应该还可以再保用20年。这部车子的出油量非常漂亮。我们来看到它的回流量汽油从这里进来从这里流回去油箱，1分钟一定要在2公升以上。我们看到这个右下角小数点，它已经在3.3代表它的汽油帮补，它是双汽油帮补的汽油帮补力量够。油箱也没有堵塞才会有这么好的回流量。因为回流量够的话，代表油箱没有堵塞。第二个它要足够的供油来给分油盘做喷油的这个作动这部车子首先那分油盘我们看到它在大哥记在上面测试的数据应该要在200ml的1分钟全油门的出油量，它只出在140这是严重堵塞这个问题大哥已经把它整修完成了如果油箱以现在这个油箱的状况是 OK 的如果常常跑常常加汽油有循如果以这个状况我没有在常常是因为这车子非常正常非常顺畅，那我们就喜欢开常常开的话，有汽油的新汽油的加入，然后有循环，这个油箱就不容易堵塞这部车这个分油盘碰到了一个大问题，就是我们看到这油压调整器这油压调整器它用到的是12V 的油压调整器，它的供油压力比较低我们24V 的应该是后3码用013的，但是它原车附过来是001的，是属于12V 在用的。那013是24V 在用的，它的系统供油是6.5公升，6.5公斤。那0101的就5.5、5.6所以少了1 kg， 结果会造成这个。因为我们这个是细牙的喷油嘴细牙的喷油嘴，大哥6支喷油嘴，大哥已经全部换新了。那细牙喷油嘴它起喷压力比较高代表它雾化会比较好，而且它出油量也比较大。如果用001的时候呢，会造成一个雾化不良，车子引擎马力不足。所以大哥现在已经把它换成013的。这013的这个001就已经很贵了全新的一颗。这3年前的价钱，网络价钱都已经12500，现在可能大概在15000左右。何况是013的更难找了。那可能我如果找到全新的要2万以上。那还好大哥都有备料，所以说这个有外汇的测试 OK 的，大概在8、9千左右这个就省下一笔开销。再来就是说它火星塞它全部用错了，火星塞应该用它用到 H7DC 就错了应该是要用平头的用平头的火星塞，所以大哥也已经把它换掉了这颗引擎我们测试到它的缸压稍微偏低，但是非常漂亮，6缸的缸压都在8到10之间。但是呢，可能因为是一个电池它当时电池已经没电了，所以也稍微偏低，但是非常平均。所以我们来看看它的怠速相当稳定，相当稳定。大哥放一个打火机，这个小头的打火机，连动都不动相当的稳定代表它这个引擎是 OK 的。有一点点吃机油的是无所谓一点点这个无所谓。我们这个引擎应该再跑个20-30万公里应该没有问题再来我们看到这个分电盘它的分电盘，它这个是大哥拆下来的104 24V 的分电盘这个分电盘很贵而且很难找，市面上都缺料它分电盘已经老化了也就是说
这个接点啊，从这里跟这里的接点啊，应该要在1K 左右。结果我们看下来，有9K、9K、9K、15K、12K， 还有一个不导通的，因为它这个里面是有电阻哈，它加电阻，它应该是1K， 它老化了。这个车子，这部车子应该是30多年以来都没有更换过，所以这个真的是用的是够本的。还好大哥有找到这个料，啊，打火头也换掉了哦，他打火头跟分电盘的，这是一笔大开销，但是至少哦，大哥还找得到料啊，这个是很幸运中的大幸，不幸中的大幸，但是这个是够本的，已经用到完全电阻都老化了，高压线是 OK 的哈，它后面的这个气二帮补哈 OK， 油箱出油量 OK， 滤芯大哥没有换，滤芯看起来还好，但是蓄压器严重漏油哈，蓄压器必须要更换掉，所以说这一点的话，大哥在供油系统上面就全部都给他检查过，那该换的我们换，不该换的我们能够做整修的所以说这部车子的怠速跟吹油我们来试试看它的吹油，非常顺畅。24V 的它吞吐量就是比较大，吹起来就是怎么讲，提速很迅速。因为24V 的这个引擎一样是3000cc， 它的马力有226匹，但是 M103 一样3000cc 12V 的，它马力只有185，差了40匹，而且是 NA 没有turbo的引擎，所以当时这颗引擎我们看着这个看起来这么旧，但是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引擎，很好的引擎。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它现在的怠速大概在710左右这是非常稳定的。那上面有3个表，最右边是怠速马达的工作电压，那中间呢是差压阀的终点电压，那最左边的是差压阀的运作电流。因为流量感知器严重磨损大哥也把它换掉了。那理论上它应该再用个十几万公里应该不是问题。所以，但是这部车子因为它是车主年轻车主他老爸手上留下来的，这个车主很用心，他把里面的东西就全部都拆光，重新整理。那目前冷气是没有冷媒不工作的机油对，我们看到它机油一定要换这机油是太脏了这机油应该马上更换。这个内装的部分这个车主很年轻的车主很有爱心，他把他年轻坐过的车子，陪他一起长大的这部车子，他要把它全新的复原，所以他内外都要重新整理。这是一个年轻人非常好的一个构想他有这样的概念，就非常好的，也从当中学习到一些基本机械维修的知识原则上它还有那个车门中控锁，大哥还没处理，它中控锁是不作动的。我们看到在里面拆的金光这个车主可能还花一些时间那把它这个车子整理到能够达到他心目中的要求今天大哥的报告就到此结束。那往后如果说这部车主他有碰到需要大哥在做冷气方面因为引擎角冷气方面的话因为冷气它这个看起来这个是 R12 的冷媒这个头是 R12 的冷媒 R12 的话现在已经找不到了，今天要换漏冷媒的话你也没办法补，所以说应该参考大哥的冷气的教学影片，把它管路全部清洗，然后呢转换成 R134， 那这个冷气就作动就非常正常，而且冷气又够冷今天大哥的报告就到此结束，好，拜拜。